秋冬季节是呼吸道疾病的高发期，包括流感、哮喘、支气管炎、过敏等常见的呼吸道疾病。还有呢，就是让家长朋友们闻风色变的支原体感染。这2年呢，没少折腾我们的孩子。最近呢，门诊上咳嗽的孩子明显的多了起来，而且这些孩子还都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呢，最近特别能吃，然后大便呢变干了，早晨起来呢，嘴里有味道，嗓子疼，咳嗽的时候呢，有明显的痰音。这种咳嗽呢，就是我们常说的积食咳嗽。那为什么秋冬季节容易出现咳嗽呢？随着我们天气的转冷，我们的身体呢需要有更多的能量去抵御外界的寒冷，所以我们孩子的胃口就明显增大。但是呢，我们的孩子有个生理特点，叫做脾肠不足。我们的胃吃进去的东西呢，需要脾来帮助消化，吃的多了，我们脾的运化能力得跟得上才行。但往往呢，我们孩子脾的运化能力是跟不上的，吃的量比以前多，或者是食物的种类呢偏于高热量的食物较多，那么我们孩子脾的负担呢就会更重。那这样呢，我们的孩子就会出现积食的现象，而积食呢就会生内热导致孩子出现这种咳嗽。内热一旦生成，那么孩子呢就出现了咳嗽、痰多的症状。中医讲积食痰热闭肺是咳嗽的一种中医症型。那只要是我们的孩子表现出了这个积食的症状像大便干、口臭、肚子胀同时呢有这种咳嗽、痰多，就属于这种症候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需要给我们的孩子去消积食、清肺、化痰热。小儿消积止咳口服液呢，是儿童止咳清热的中成药。除了能消积食、助消化外，还能够针对缓解肺炎支原体、流感等引起的咳嗽、发热、积食、痰多、大便干的症状。那家里呢有小孩的我们可以呢作为家中的常备药。面对秋冬流行性疾病呢，家长朋友们要通过早期的诊断、科学的护理防范和合理的药物治疗，